你最后一次见到402的住户是什么时候？男主人陈阳大概是1个多月前在电梯里面见过，点头之交。那女主人苏田大概是2、3周之前在楼下快递柜取快递的时候打了个招呼。那有没有听到争吵或者异常的响动？除了最近这几天的床板声，哎，没有，他们一家看起来挺和睦的。那能想起来什么？随时来警局。哎，好的，警察同志。听说血迹是人血，但现场没发现尸体啊。肯定是陈阳杀了老婆孩子跑了，不然怎么会关机啊？说不定是苏田杀的奸夫，402藏的有秘密。监控中显示，陈阳1个月前拖着行李箱离开家就再没有回来。苏田和浩浩在2周前一起出了门，但小区的大门监控只拍到苏田独自一人离开，孩子不见了。苏田离开后，402长达10天都没有人进出，那异响是怎么来的？血迹又什么时候留下的呢？谁？没人呢。是楼下，就是402的天花板，就是我们家地板。哎，王师傅，我昨天晚上听到402传过来的敲击声，特别有规律的3下，会不会那个孩子在里面？不可能吧？那警察搜都那么仔细啊！你能不能想办法让我从门缝看看，就一眼？我家跟402户型是一样的，说不定能发现什么。我就说检查水管漏水，你别出声。哎，等等，你往那个主卧方向转。哎，那什么墙角？屏幕上出现一块儿童卡通手表，表带断裂，丢在墙角灰尘里啊！这是浩浩的手表，我见他戴过，这得立刻告诉警察，仔细搜查，重点检查主卧的吊顶。哎，警官，这里有东西。这里面是部分的人体组织，初步判断属于成年女性，死亡时间大概1周到2周前。感谢各位的协助，目前在402的吊顶夹层发现了部分的人体组织，已经送检了 DNA， 请大家不要传播未经证实的消息，有线索及时联系警方。那孩子呢？那浩找到了吗？目前还没有，但我们不放弃任何的可能。那些正字是在记录什么吗？是天数吗？苏田是不是遇害了？陈阳和浩浩到底在哪里？那深夜的异响到底是谁弄出来的？